问号牌来了，我就是在找问号牌哦，真的，不是问号牌，看着没有点没意思哦。我很喜欢看问号牌，谭轩的问号牌。哦，是个平靠问号牌，要瑞斯吗？说实在的，这种牌瑞斯风险也是蛮大的，我不喜欢这种情况用高高这样的牌瑞斯。不过他打谭轩就是最好的情况，他有位置，有位置打一个大底池勾勾就没有那么难受了，没位置还是会比较难受的，你知道吧？勾勾这虽然勾勾这牌也挺强的，但没位置大底池还是会难受啊。毕竟这勾一对他也不是很强的一对啊，这是最好的情况了，是吧？比他最差位置的谭轩靠了进来，勾勾这里边打过都行啊，看勾勾怎么选择。如果我打的话，我这条街可能偏重一点啊。还在想啊，我也想下个这样的桌，别太轻，因为我这勾勾这牌还是希望于能直接拿下底池，是挺不错的选择。毕竟我勾勾一对是吧？我这条街下的偏重一点，能直接拿下底池也很不错。盘旋这里边靠啊。这个面很干燥，你知道吗？很干燥的面其实也能下一个很轻的注。哦，这张十有点湿润了，十 K 同色。check check 是吧？这勾勾也没什么好打的了。比如在 K 三七，你的面跟你一般，它的范围也会偏极端一点，因为 K 三七这个太简单了，这个牌面是吧？而且。假设谭轩是什么七八这样的牌是吧？七一对儿，你勾勾也是遥遥领先于他，遥遥领先。哦，能有后门花吗？哦，有个三 G 三也是公对儿。谭轩要打吗？谭轩肯定打，这牌谭轩要打，而且可能是个重注，因为谭轩不打，艾欧腾会过，对吧？这勾勾没有必要打了，这是风险太大了。花三是吧？还有 K 哦，没打吗？那勾勾这里边没必要打是吧？没价值好打，就是也不是说没价值好，要打点十的价值是吧？打点七的价值，但你风险也大呀，是吧？你输 K 输三输后门花。是吧？可能还有一些两的两对就更输了，对吧 ？K 都输两对，他也是两对，这也要打吗？这么出问题的，我是觉得这条街真的完全没有必要打。这牌你也要拿价值吗？你赌准谭轩是七是吧？因为翻牌打的谭轩靠了，最有可能的是七啊。艾欧腾，我原先也看过艾欧腾有这样的行为，好像也是让他变得难受了。不知道他为什么没有必要打价值的地方他打价值，这风险很大，你知道吗？这勾勾过他很舒服，他这么做他给自己打的风险很大。谭轩 K 就很有可能的是吧？有张 K， 这单是中 K 的风险可能就不一定啊，就不一定值得你勾勾去冒险是吧？还有那么多其他的风险，三的风险，花的风险，花风险比较小啊，花的风险小小不少啊，毕竟后边发出来的是吧？后门花，这花的风险主要是我看是问号牌，你知道吧？问号牌比较难猜，发出这种难中的花，咱也说一说，但它也是一个风险。主要 K 的风险，三的风险啊。而且翻牌是个干燥的面，翻牌这个面 K 三七真的很干燥。干燥的面别人跟你，其实他也容易范围极端化一点的。要被瑞死了。而且还面对还有一个是面对谭轩是吧？谭轩这个人本来就爱操作，你这勾勾这牌怕别人操作你，对吧？就是无论从牌还是对手，是吧？比如你这种情况下，旁边做个谭轩得万，是吧？他本来就爱操作你，你这个牌，你这个牌非常怕被操作，对吧？你为什么要合牌，给别人机，给别人机会操作你呢？这牌打的其实有点
丢了西瓜捡芝麻，非要打点十的价值、七的价值吗？怎么办吧？这牌就算他敲了抓鸡抓对了，我觉得这牌打的也不好。他要抓鸡有点赌，你知道吗？Threes and sevens are in play. I don't think this is just a naked king. Can Tanchuan have spades? I think it's possible. But I guess the question we ask is if Tanchuan had a big hand, K 三七这面太简单了。Does he go for the check raise? 别人这种牌也不会硬演一张 K 这么大 ，K 靠你就好。没有必要谭轩这么偷鸡眼 K 啊。但是反过来，还有他读牌的时候，他也会读出谭轩肯定不是 K，K 没有必要这么打。他说你不是 K， 要换个角度读的话，你不是 K， 哎，你什么牌？你三吗？是吧？你三这么打我，我敲你三的概率不高。但是这么打还是不合理。谭轩瞄的小盲位是吧？被动敲三倍的敲进来的范围还是偏宽一些的。牌要打成这样。Ace 3 suited. Yes, it is possible. But I don't think it's just 3x. Elton 这个下注本来就不合理，就他就容易被别人 raise， 他这个下注，是吧？你要有张 K， 就是 Elton 要有张 K， 他转牌大概率要下注的，对吧 ？K 十这两张牌，你有张 K， 你大概率要下注的。他又没下注，完合牌一打，他这么打，别人就觉得可能觉得你偷鸡反偷你。是吧？你这勾很怕别人，你下注别人 raise， 他这打价值打的就别人就容易这么操作的，是吧？这是没有困难制造困难也要上。其实我是很注重风险的，我这个人有风险的时候，我感觉风险比较大了，我一般都不会去拿价值啊。我非常注意风险，我这个人属于稳一点怂一点的，像我这种人很注重风险。像我就从来没考虑过买房贷款买房，你知道我从来我一丁一丁丁点我都没考虑过贷款买房。我要么贷个二十年三十年房贷，我这事儿我想都没想过。首先我就觉得这个事儿它很亏，你知道吧？总有个东西压着你，而且这一亏好几十年都压着你，我觉得这笔买卖非常的不合算，然后很不，所以我一丁点都没有想过贷款买房。我从来想的奔的目标就是我要全款买房，我要买的话我会全款买。这牌确实是很难说，你知道吗？谭轩确实很难说，也没啥说的，该说的都说了吧。那两个角度你怎么解读，是吧？谭轩这里边演一张 K， 其实不像的，谭轩也没有必要硬演。但你要换个角度学，哎，他不是 K， 他能什么牌这么打我，是吧？三的概率是小的，除了三的还能什么牌这么打我？后门花的概率也是小的，转牌好像是没打。转牌没打的话，后门花的概率也是小的。如果转牌打一家打一家敲，那后门花的概率就大一些。反大体上就是这么个情况，两个角度你解读。本来过很舒服，是吧？我这些视频我常说一句话，就是这个牌你敲很舒服，我老说这抛很舒服。啊，他们有时候就非要去做三败头，完让自己难受，别人一四败的回来难受了。Some kind of spade blocker to make that kind of move. This is just pure poker right now. 他这个勾勾算舒服的情况，他给打难受了，你知道吧？他有位置打起来还是舒服很多的，和没位置相比，这种九九十十勾勾，你打一个大底池，有位置比没位置舒服很多。我一直在说的是这种牌，是吧？勾勾可能好一点。啊，还真的是 AK， 哇，慢玩 AK 啊！哦，他这种牌面这么打也行，是吧？这是一个三 bet 底池，对方很难是三，很难是花啊。谭轩是 K 的顶踢脚的 K， 是吧？这方面就是我不如谭轩，这么比好像显得我跟他对比是吧？没资格和人家对比。
一般大多数人会这么想啊。其实水平上边而言，其实单论德州扑克水平上边而言，我绝对是能和他比一下的。然后就是对比，就是这个打价值的这个方式是我不敢的，这是盘旋厉害的地方，是吧？一般我拿到 K，我可能会 call 一下，然后所以我会多数情况下也是这样。但盘旋这手牌，你要仔细想这手牌，读这手牌，其实对方很难有比 K 大的牌，这种情况，对吧？对方很难是三，很难是后门花，他 K 去打价值，是吧？盘旋艺高人胆大，最后去打下价值，是吧？不过我还有他那个视角，我说过，就是他那勾单独面对 K 的风险，他就不一定核算他打价值，对吧？这就是 K 的，他有 K 是吧？面对 K 的风险，他就不一定值得。这就谭轩又慢打 AK 啊！谭轩前面打陈一沙一手慢打 AK， 这又是慢打 AK 啊！打陈一沙那手慢打 AK 也赢了。要是我一张 K， 我会call啊！我觉得call就挺好，也很舒服。要我说call也很舒服，这下11万你call也很舒服，这个底池价值拿的也很多。不过反过来，我没有想到 K 的原因就是，你 K 这么打回去，能支付你的牌确实也不多 ，Ailton 也没有跟是吧？就是你一个顶对 K， 像谭轩这么打，回来能支付他的牌也不多，可能能真的不多。这手牌可能就是别人也是 K， 可能会支付你、啊。但是谭轩这个打足价值的这个思维方式是吧？还是？很值得咱们就是学习的，你知道吗？就价值最大化，能拿多少价值拿多少价值，就这个思维思考问题的方式。德州扑克嘛，就是，能拿价值的你多拿价值是吧？能输就输的时候你少输点，尽量少输点，尽量多拿价值，尽量少输点。这句话应该是我第一个说的了，这句话我十几年前就说过。那时候我刚玩德州，刚做视频，在优酷啊。那时候我叫什么寄居蟹，我发现会做视频了，你知道吗？那时候用的叫什么软件来的？看 DOTA 那帮老做视频，那时候 DOTA 特别火。完、那边有人教怎么做视频，完事我喜欢 DOTA 看嘛，完事我就看完那视频我就学会了。后来我玩德州扑克，完事我就开始做，我就说过这么句话。不过那时候我水平很差，你知道吗？不太懂。但坐着玩呗，念个牌大小是吧？还有偶尔发表一下自己的见解。那时候我就说一句话，我说德州扑克就是在你能赢的时候你要多拿价值，在你输的时候你要少输，你知道吗？少输，尽量的少输。那原话我忘了怎么说的了，反正能拿价值多拿价值，输的时候少输。反正这是德州扑克，我这么说的，你知道吗？你看那时候叫机遇蟹还是叫蟹吧？这回还是蟹。换了个螃蟹，原先叫花蟹，现在叫馒头蟹。这手牌没太看啊，不知道会不会。这手牌就是这个面还是挺适合投机的，就是看他会不会抓投机。西班牙赌神认不认为陈一沙是在这种面偷他是吧？哦，没支付啊。现在搜优酷，我不知道还能不能搜到我好多年前做的视频了，十几年前在优酷上面发视频，他还不给钱我。这优酷就是给他机会，他不中用，你知道吧？他就是一毛不拔，我非常的吝啬嘛。他如果那会儿也会给你点儿，也像现在这平台这样似的。说实在的，他做那么早，他优势那么大，他这个市场没有人能竞争得过他。你知道，他主要这个经营不出现大的问题，他就垄断了我，你知道吧？就像那个油管似的，你说谁能和他竞争？现在你和油管竞争很难，是吧？他没有对手，优酷也能形成这种局面，你知道吧？但是他
一毛不拔，吝啬，那你就没办法。说实在，现在也都是跟人家在学，就是太没有格局了，你知道吗？他那个头格局，啊，针眼那么小，一毛不拔。他觉得他的优势已经够大了，你知道吗？他不用那什么，没有居安思危，你知道吗？说实在，他如果那会儿他拔点毛，我入场还挺早的，你知道吗？这就是，这是我从我的生活改善上边可能会好很多。因为那时候也没有钱，你也没有什么必要坚持下去，是吧？你还要找工作，你还要干这干那，还要挣钱。如果那个方式能挣钱的话，其实那个时候一下就说，我就说嘛，人其实都是靠运气，你知道吗？人其实都是很多时候是你靠运气，赶上他没有格局，你运气也不到。所以为什么选择比努力重要？就是人还是更多的你需要运气，需要机遇，你知道吧？你得选择，先选择到机遇多的地方，你知道吧？先选到机遇多的地方，找对了赛道，找对了方向，你再努力，那个努力才是有用的，你知道？你要闷着头努力那是没用的，大多数人都是闷着头努力，是吧？它是没有用的。还有一点就是你得有成长性，你知道吧？你这个东西得有成长性。你像送外卖送快递，它都没有成长性，然后它这个你不会因为你做这个东西时间长，你变得越来越专业呀，玩意儿越来某些方面越来越知识丰富，你知道吧？所以送外卖送快递这种得是当我们的无奈之举，你知道吧？哎，得骑马找马，是吧？还得丰富一下自己的知识什么的，是吧？比如学学 AI， 现在什么 AI 时代，可能就是这个意思，你知道吗？打过实时，我这么大的底池吗？咱瞎说去了，说又说乱七八糟的，说多了我，太大了这个底池。实时打一个大底池，它并不舒服。但这个牌对实时发的824，实时看着很舒服。这个牌总体上对实时还不错。这种牌很怕打大底池的，什么99实时啊，勾勾好一点。勾勾这个牌，因为它还挺强的，是吧？它两个人单挑还好一点啊。其实这牌发的很好，发小牌有的时候它是连牌，你知道吗？连牌你实时你也难受，是吧？它这个小牌它不连，824，它很散，对吧？它还没那么怕。就是这牌很大概率的，你翻牌后都要难受，这属于真的是挺舒服的情况了，对吧？这对来实时而言挺舒服的情况的。考啊，看河牌，反正你会很难，是吧？打一个大底池你会很难。这实时你说怎么办？你信不信泡泡老板有 ace？但泡泡老板也没准会过，他要觉得风险太大了，就不，你是 AQ， 万一你是 AQ 呢？是吧？这么一搞，他可能过，不知道会不会打价值。这里边如果 A 勾 all in， 实时很难受啊！你相信不相信河牌那张 Ace 泡芙老板中了，是吧？如果泡芙老板这会儿 all in， 实时就没有那么怕 Q， 因为一张 Q 不可能这么打，对吧？你主要判断有没有这张 Ace。泡芙老板要想冒不冒风险，这又是实时三 bet 吗？其实我老说实时九九实时这种牌呀，你没有必要，就是比如小盲位吧，带 straddle 你就没有必要去这么做。在后边还有两个人，你没有必要把这个底池打大，你靠进去很舒服。你打大了，你击不中三条石，那这个底池对你一对而言就太大了，是吧？完，你还怕四败他，对吧？你还怕四败他，连隔断章都没有。你这牌别人一四败他，你也难受，对吧？这牌我老这实时你就翻牌这么打，是吧？十把牌八把这样，这个概率就是八把你击不中三条石，完事你都难打，
大底池，它有很无数的劣势，你知道吗？就实时九九实时这样的牌子不利位置这么打，它有无数的劣势，你知道吧？它优势有什么吗？优势就是它胜率高，它这个牌确实胜率高，胜率还不错，你知道吧？但是你打到一个大底池的时候，它情况就变了，说别人不会轻易把这个牌让给你。他没中牌，他也不见得轻易把这个牌让给你。但那手牌我不知道是不是实时，按位置而言是，你知道吧？泡芙老板起瑞斯实时三 bet， 还是那个 A 勾 call 是吧？或者 A 勾四 bet， 就是打才打一个那么大的底池，是吧？可能是 call， 我觉得四 bet 会不会比那个底池还大？不好说。我在看的时候是十八万的底池，你知道吗？有点没有那么好说，你要四 byte 小一点，前面三 byte 小一点，四 byte 小一点。不过我感觉应该是个三 byte 底池，因为盲注位的它的三 byte， 它一般会起的尺度比较大，一般最少四倍。因为不利位置你起四 byte， 你还是要尽量拿下这个底池最好的，因为你毕竟没有位置，是吧？所以你要起的大一点，完也显得自己牌强一点。啊，主要是位置不好。七八，其实我觉得神一杀好像真的很想玩啊，但是他后边还有两个人没行动，想想算了。实时，这有位置其实三败的还行啊，但是你看见没，他也会call，他call起来也很舒服，他call就是。你实时你在有利位置你都会call，那你为什么你要在不利位置去三 bet 呢？对吧？因为有利位置这个庄位会大大加强你的牌力。我一个这个牌值得三 bet， 你为什么不在那什么呢？但是如果庄位起 raise 是吧，你是什么大盲死拽斗位是吧，因为他庄位比较宽嘛，你那个时候去三 bet 他也可以是吧，也好一点。因为它的位置毕竟比较宽，你实时还是一种牌，还是很容易主导一些庄位的。但小盲位我觉得就是有点不是太有必要。A9 葫芦，哦，不打吗？其实很讨打价值的机会。他啊，可能 A9 葫芦的眼里对方没货，你知道，上帝视角觉得值得打，但是在 A9 葫芦的眼里是吧？我中 A9 了，你能中什么牌？你什么牌？他觉得你没有货色。敲一下吗？瑞斯，现在瑞斯其实对方的弃牌率还挺高的，是吧？你是 A 九，他能是什么牌吗？他什么牌下注？真瑞斯啊，敲啊！这里边你没什么价值好了，对方很有可能纯投机啊。check 了是吧？安迪也 check 了。我告诉你，西班牙赌神很希望安迪中花，我跟你说，那安迪是对十吧，就是这种牌的隐蔽性强，你知道，你就读牌的时候你读不到他是对十，知道吧？他就是能瑞斯庄位的，主要还是这种九九十十，你要真三败他，你瑞斯庄位是吧，或者 CO 位吧，而你对抗他的范围有优势。但是怎么说呢，你靠进去你这个你还是有这个优势，你还是有主导他的优势，什么比如他是个什么 A9 是吧，你靠进去同理也很舒服，你三败他了毕竟没位置，别人靠了你你会难受。其实总体情况你靠进去怎么打都舒服，你瑞斯别人靠了你变成一个大底池你怎么都不舒服，是吧？你这个牌给别人打走了你也没那么舒服，对吧？你被别人四败他了你也不舒服，对吧？所以其实总体上不管什么情况你靠进去都会舒服，除非那个人庄位 CO 位老抢你盲注是吧，你为了防止他老抢你盲注这个意思，你知道吗？很简单的，很简单的逻辑，很简单的道理，是吧？这帮人老去那么做，这种说是很赔买很赔的买卖，也不知道为什么，这稍微脑子想一下，这就是很人大多数还是很直白的，人大多数还是就看眼前，你知道吗？哎，就我这个实时这牌不错，反正我就要三败他一下你。他们的思维模式就是这样式的，他们有深入的想这手牌，然后他们就是这么简单想的。大多数情况一打，哎，看见实时九九啊，这牌不错，是吧？我三败他一下你，就是这种思维模式。我还等到翻牌后了，我还突然发现难受了，
我打一枪别人不走，我更难受，完我得过，是吧？我得过，就是这种思维模式。深想一下，这个不难推论的。来看看这手牌 ，A78。Both players with a piece, advantage Wang. 三万还这注看着还行啊。也别打太轻是吧？三万五。三万。Especially against the 30K C bet. 靠，这牌靠，首先对方不一定有 Ace， 其次是这牌你还可以转偷鸡啊。你这肯定想这会儿想好了是吧？真的发出适合你投机的牌，你的思路会比较顺畅。二 ，peels， 这牌肯定要打的，你知道吧？这牌还要打的，和对方和七八有关系，可怎么办？是吧？你打还有两张红桃，你要打呢？那有位置，你下个半池也行。打个半池左右以上的注，我觉得都行，就比半池小一点也行。这牌我觉得你打的，如果真下个什么，比如三分之一底池这样式的，很容易合牌自己陷入麻烦，你知道吧？合牌发出一些危险张，别人啪下个重注，你说你难受不难受？其实这条街打价值是为了一直控制风险，你知道吧？控制我说出那种风险。就是你的下注吧，都是有讲究的，你知道吧？你的目的是吧？像目的没有说这就价值下注。你看我说那些东西，它都是混合性质的，你知道吧？它既是打价值，完怎么样买牌别白买牌是吧？像我说那种情况，你打得轻了是吧？别人真发出一些危险张。什么红桃九是吧？别人啪下个重注，你不知道他是投机不投机。就像我分析西班牙赌神靠还是不靠的时候，我就想到了是吧？这个牌我还可以投机转投机，有这种可能赢下牌的方式，对吧？就是高手是怎么着呢？高手的思维就是我会想尽一切办法赢下这个底池。你看我的思维也是，那手牌我不是想你有没有牌是吧？我还想到我这牌。我怎么能赢下来是吧？我有投机的机会。高手的思维就是我想办法，又说一遍了。好，那明白这个思维模式啊。就是德州扑克，你就是尽一切办法赢下这个地势啊。不中牌也可以偷下这个，也有投机的机会，就是这样。不是一没中牌你就气啊。这个很强，六万左右，五万七。谭轩会call应该啊。ST out of the way. Checking on stack depth. 其实我觉得陈一沙可以哦，要 fold 吗？陈一沙可以拿一些就是真的强牌，或者是同花连张就这种性质的牌去做。三败他，前面我看陈一沙一手 K 六同色，在不利位置小盲位做三败他，前面还有一手 K 十杂色做三败他，这都是没有必要的，你知道吗？这种牌你没有必要做三败的。而且他那么做完之后，其实他的形象在别人眼里边还是非常好，非常好啊！广告费花了没用。这里边可以有很多种打法，你知道吗？比如一直打，是吧？还有的方法就是你打转牌发出一张小的牌，你过你演 AK 两高张是吧？完让别人打，你那么去拿价值啊？也可以这么打，这种牌打一枪，现在演偷鸡是吧 ？AK 两高张，就 A 两高张，他也会这么打。完转牌一过是吧？就是演两高张，看发什么。二是吧？这时候你如果 QQ 过一下，因为这个牌面谭轩也很难中什么牌，你过一下就像两高张，那你一直打也行，知道吧？上帝视角而言，
哎，也都怎么都行。你要想多拿价值，就一直打，是吧？你就玩怎么打都行。多拿价值，一直打，合牌打光了。演三条街，自古华山一条路，三条街的投机。这种就是你认为对方有点牌力了，或者就是打个概率吧，就是你有牌是吧，你有点牌力，我可能拿很多价值，你要真没牌力那没办法是吧，因为读牌你很难读准别人手里边是什么牌啊，就是像这种情况是吧，你很难读准的，信息不多，这牌面也没有太多的相关性啊，而且是一个三 bet 底池，发的都比较小，不是发的比较小，说实在的，发的就是小，是吧？没有比较，七大一点，还是个公对儿。在矮人国里边，我这个七是个高个吧？这个七啊，有个一米高，是吧？剩下那俩，一个0.4米，一个0.5米吧。谭轩现在能想到是超对的，合牌什么十 ，all in， 再别说了，别给我面子，给我一点面子都是对我的侮辱。别留个3000是吧？像鱼之三，哎，我下个27万，留个4000吧。说实在，嘚儿的喝的，看鱼之三老那么操作，感觉嘚儿的喝的我。All in $274,000. 10 tough spot. 那咱们还是带着开玩笑性质啊，就是他那么下注没有必要的，你知道吗？他就爱那么下，你知道吗？他喜欢耽误时间，于是他，他很享受这一点，你知道吗？不，你看鱼十三那种操作呀，你要不怎么懂得周的，你以为是大神的那种特意的操作，这里边有什么讲究，你知道吧？像哥们儿这个水平，我看鱼十三就知道他那是嘚儿的喝的操作。我不知道的，以为是大神故意，这有什么讲究呢？我这里边有什么窍门吗？我告诉你，都是人，都接触德州扑克这么长时间，我可能比他们接触的德州扑克时间还长，你知道吧？然后我也不觉得我智力比他们低，是吧？大家很多人觉得他们在牌桌上，他们就一定比我厉害很多，你知道吧？也不一定的，你知道吧？都是人，是吧？智力上我也不觉得我比你们差，那我的水平为什么就比他们差很多？啊，我这个逻辑是这样式的，不是他们上这个桌子打牌，他们水平一定就比我高很多，知道吗？东西都一样的，元素都一样的，因素都一样的。其实现在进入信息时代了，就越来越公平，知道吗？你像原先没有信息时代的时候，是吧？这些咱们现在能视频看到的消息，咱们一般接触不到，一般是有钱人他能接触到这些信息。咱们普通人看不到，但现在到信息时代了，是吧？有钱人能看到的信息，咱们几乎也都能看到。然后咱们勤奋一点，是吧？你比如美联储，他开会是吧？那富人没准睡觉呢，你先看他那个开会了，他升息降息的，是吧？你还能更早的比富人先知道这个信息，那以前就没有这种办法，就不行的，对吧？而且信息越来越发达，做这种相关的越来越多，是吧？像我这种英语不好的，我要是干听没人翻译，我还听不懂。现在好多人实时翻译，是吧？又弥补了，就是又更多的公平性了。拿下100万3000，大家都高兴啊！已经白手一赢了，大家都高兴。哎呦！再说谭轩也是比较那什么，谭轩也是这个人，他太凶了，给别人压力太大，别人看见谭轩输，是吧？也应该也挺带感的吧？秀不秀？要想拿多价值是吧？就这么打，能拿多的价值。